谢谢两位司仪老师，也谢谢吉布纳加本台弟友们，说出教育总监的电词。本校董事长马永禄先生，的谢事主席彭刚新先生，董事会财政吴大辉先生，还有我们的郑标吉家事理事、各位家长、各位老师，还有我们的大爱妈妈，同学们，大家早上好。欢迎大家出席今天一年一度的学校教师节庆祝仪式。这边我仅代表我们吉布万华小呢，热烈欢迎大家的莅临。老师们、同学们，这里呢，我简单的带读我国副首相，同时也是我国的教育部长。丹斯里姆希丁的电词纲要了今年的教育主题教师节主题呢是 Guru Membina Ilmu Menyempurnakan Akhlak， 华语的翻译呢就是构建知识以及塑造完美品德是老师的责任了所以副首相的电词呢，这边就开始是说，老师们现今的老师的任务呢是非常具备挑战性的，因为老师们必须要传授给学生们各种最新的学识，以便能够因应国内外的各种挑战。这些学识技能呢，也包括了高思维技能，就是K8，分析是应用的技能，同时呢，学生的沟通能力以及创新能力等等，这些呢都是老师们必须要传授给我们的下一代的。我相信呢，老师们有努力既有效率的教学方法呢，必定能够达成以上的这个教育部愿景。与此同时呢，我也希望教师们不要忽略了学生品德的培养，塑造良好品德以及有礼貌的学生呢，是所有教师不可推卸的责任。一个国家繁荣先进，但是国家的人民呢，的品德却是败坏沦丧的话呢，那么这个国家呢，将不是一个成功的国家，而是一个所谓失败的国家。而我国呢，目前将在2020年达至先进国的目标。我们呢，就是以高尚的德行为主导，就是我们将不会忽略品德的培养这一环节。老师们，在教育部近期推动的大马教育发展大蓝图的各项精心策划的计划，以及全体老师们的通力配合下呢，要达成今年的教师节主题，我相信是肯定能够达致的。我仅此呼吁全体老师能够以更积极、更勤奋、更有纪律、既有可信赖的态度及精神来执行大家的任务。我坚切地相信，这种健身教育的精神呢，将能够促使我国的教育水平能够达至更高的境界。最后，我祝福全体老师们教师节快乐！这是副首相的简单电词。各位老师、同学们、各位来宾。这边呢，我有几句话要补充。我希望我们的老师们本着一贯的
观念，就是要有教无类。所谓有教无类呢，就是任何学生都好，交到我们手上呢，我们都要尽心尽力把他们给教好。给你的学生可能是很聪明的，也可能是最后一班的同学，但是我希望老师们都打开心房，能够接受我们的孩子，把他们教成人成才，这个才是我们身为老师所必须要尽的其中一份责任。好，在传授知识的同时呢，我也希望我们的老师们，刚才就诚如副首相所说的，不要忘记灌输学生道德观念，不要忘记教导学生做人做事的道理。我们希望我们的学生，我们的未来一代呢，除了有高尚的知识之外呢，也有高超的品德行为。我们要做个品学兼优的学生孩子啦。各位同学，同样的，在教师节这边也要提醒同学们，你们要表达对老师的敬意有很多方面。其实最简单的呢，上课的时候要专心听讲，就好像陈怡庆同学刚才所提到的，专心听讲，听从老师的教导教诲。老师教你们的那些各种各样的做人道理呢，你们必须要懂得吸纳了，不要去进行。好，所以最终老师们希望看到同学们除了学业上有成就之外呢，也希望你们是一个品行良好的学生这个就是老师们最欣慰的。我希望全体同学都能够做到这一点。最重要一点就是要尊敬老师。我发觉到有一些同学呢，可能有一个很坏习惯，有一小部分同学有坏习惯，很喜欢给老师各种各样的外号，这是非常没有礼貌的行为，马上要停止。你可能不觉得，但是对于老师呢是非常不尊重，千万不要有这种行为。好，所以老师这里我有我相信大家有看报章也知道，最近有两项好消息是教育部宣布的，其中一项就是教育部呢已经放宽条件，鼓励老师们继续深造，尤其攻读硕士以及博士课程，年龄已经提高到45岁，之前是43岁就不能再深造了，现在呢它放宽到45岁，老师们可以申请免费的这个深造课程。所以不要错过了这个机会。同时呢，教育部也设立了孙和天案教师基金，提供奖学金给那些超龄的老师，超过45岁而又有意思要深造的老师呢，提供奖学金给他们去继续读书。这主要当然就是要让老师们有机会进修更高的学位，而在教育里能够有更高素质的教学服务。各位来宾，老师们大家都知道了，同学们也应该了解，在我国这个最新的大马教育发展大蓝图之下呢，总共有11项的转型计划，其中呢，刚才提到的提高使教师成为一项专业活动呢，是第4项最主要的目标，就是希望未来老师们都能够提升自己，直到我们未来能够像医生、工程师等等这个行业一样，受社会人士所尊重。那么转型计划第五项呢，就是未来的
学校领导者，就是校长呢，必须是有素质的校长，所以现在新来的、未来的校长呢，现在都必须受很严格的训练，就是 NPQEL， 他们必须要上这种专门课程、专业课程，毕业面试过后，他们才能够成为合格的校长。所以整个教育部的目标呢，就是要提升我国的教育水平之世界级的水准呐。所以我们相信全体老师们的努力，所有工作教育者的支持呢，我们这个计划肯定能够实现的。好，最后我恭祝我们全体老师教师节快乐，谢谢。